谁能想到这居然是个 bug 呢？之前光荣意象套装里维克托的这把法棍歧途在2级切刀时会是原皮的音效，这个是 bug。今天上游戏的话可以发现已经被修复了，做了对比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现在的音效是完美契合切刀时窜出来的这个动作的，没有任何违和感了。但说实话，1个月了，套装都下架好久了，不得不佩服哈基拳的工作效率啊。但至少他修了，那没修的这几把啥时候也能一起给修一下呢？